哦，设定出来的，那个要电脑，但是我现在这2台都是 iPad， 它没有这个功能。哦，要电脑来做，对，对，他们之前好像有看 A 用过，然后他们现在日本的这个直播现在还出了一个，就是类似像经典回顾一样，这个这样的真的很厉害，就是之前的比赛超用心的，真的。他们还做旧，你知道吗？你们有机会要点一下那个，我们有公布，就是日本这边直播组的这个Kato Mori 上的这个直播的频道，他现在他做的非常用心的，对。这个 Kato Mori 上我们也大概也讲一下，他其实是在就是纽约的一个日本人。对，然后他的太太是 TMR 的这个领队，那他今天就特别早起来一起做这个直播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剩下19秒就要开始。19秒，我们看啊，这个我们西西还在回粉丝的留言。西西在这个团上跟很多日本的朋友打招呼，这就是礼尚往来，先礼后兵，就是等一下老子就不客气了，对。好，台湾开赛了，先出去 ，Go， 开始了，锁住西西了。好，现在赶快出去了。日本预计2分钟后出发。前面跑太快了。有，西西果然冲在最前面，现在推理有6以上哦。好，我们切到西西了。西西现在是，我现在切到谁？慢慢来。切过头，我切到那个为什么？我现在这个可以切到2边都切得到。等一下哦。对，因为这次2边的人我们都有。对。那我把它找回来一下。不急，这个现在时间还早。对，现在是明泰里奇。明泰也是我们那个3年车队的车友，哇，他真的很厉害。超强！好，CC 现在讲说，像我们要开始要 group up， 然后我们现在看到明泰呢，他跟 CC 这边呢，他们的这个推力比呢，已经到了3.7，CC 的推力比是4.6、4.3这边了，所以他们现在正出发，准备要经过第一个中立段。然后要往地下道的方式去进行，然后进行完之后呢，他们就会直接到经过地下道上来，就会开始正式进入第1圈。所以，等一下，因为我不小心按到那个他们那边里面的人，这个尴尬。CT， 你等一下哦，这个一定要送出价值3万元的好礼来弥补小伙。我们赶快偷拿罗登的画面来辅救一下。但是我跟你讲，这个3万元的这个大礼，基本上呢都只能送给我们现场的来宾，就是我们这3位，懂吗？懂了吧？对。好，他们出发了，他们出发了。JT 也出发了，对，赶快公司了。导播好累啊！导播加油啊！哇，目前经过一个桥下左转中，现在这个地下道他们已经要上来了，然后现在马上就要进入第1圈了。第1圈，对，精彩已经开始有点小分裂了。你说我们？但是我们的，对。但是这个没有关系，因为有些人，因为我们今天大概现在看到我们加入人是71个，就是71个在里面。然后这71位，我想大概不是每一位都可以，就是从第1圈摇到第6圈，对。所以他们对，我们资讯看板已经出来了。好，我们画面马上恢复正常。资讯看板。我们一样是不能原谅你，我们还是这个3万块是不能打折的，知道吗？对，没错，3万块是不能打折的，你要换成等值的商品，我跟你说也是不行。没有这个比赛现在啊，我们看到他们就是快要到第1圈的开始，然后 CC 跟明泰大概都开差不多4.0到4.5的这个瓦数。之前其实时速大概有50，
后目前是差距在1.8公里，对，135秒，对，其实看起来是比较快的，就是在被拉开的状态。不过这可能是因为日本团他们现在已经从地下道出来了，所以他们也跟在后面，对他们也相对比较快哦，对，所以他们现在的这个推力比呢也非常的高，我看大概也是差不多快要5左右，对，所以这个一路上，看着现在前面这些 group 真的是好强啊，由衷的佩服啊。对啊，他们非常的，而且他们的领队是在中间呢。对，他们追好快哦，他们已经上地下道，对，天哪，1.6公里，121秒的。好，现在 CC 下了一个指令，就是目前他们要开始，就是直接要开始加速了。现在似乎是要开始加速了，果然没有错，他们这个把这个速度拉到了这个推力比拉到5.8。拉到5.8，对，现在6.0左右了，6.4了。明泰已经到6.4，已经拉到前面去了，开始在破风。对，这个要大家轮流来破风了。我有一个问题，我想问一下，那个有一些人没有戴安全帽，有一些人有戴，那个有没有差别啊？据说是这样子。据说是好像是，如果你戴的空力的安全帽会好一点。对，据说是这样。对，那没戴是不是就比较轻？好像也不会，应该也不会轻到哪里去。对。OK， 就是参考用就对了。对。目前明泰有点单飞出去了。对，明泰，我们从空拍的角度来看，对，可能要在后面的要先赶快想办法赶上来。对，这可能就是主力在试一下现在市场的气氛，这样看大家有没有追上来。明泰现在已经上来了。所以我们是双领队。对，我们前面红色的是明泰，中间那个是西西，黄色的那根棒棒。但他们只有一个领队是吗？对，他们只有主托莫上一个。对。我们的集团开始散掉了，比较散的。对，看起来是。明泰可能是先拉开一段距离，然后让大家跟着他的速度。然后目前呢，就是明泰可能拉长，他可能希望在这个坡顶的时候，因为这个路就是他一路从起点开始，然后往凯旋门这个方向，我是顺时钟这样看的话，往凯旋门方向是上坡，好像大概差不多有2%到3%的这个坡度，然后一旦过凯旋门绕一段圈下来之后就下坡，那最好加速的时候是下坡的时候可以加速。对，所以集团在这个要维持住集团的人数才比较有优势。所以你看现在的差距，因为日本队现在正在对面上坡，然后台湾的 DDR 呢开始在下坡的时候，所以你看马上他们的差距拉到131秒，就是我们赢11秒。对。所以这个是上下坡这个优势。可是等到你就是回过头来之后呢，他们进入到下坡的时候，我想这个差距就会缩小。对。明泰的心跳已经recover 到157了，刚刚已经快180了。这个对他们来讲应该只是小 case， 对。只是小 case， 对。而且我发现今天的话，其实明泰这边的话是用板轮嘛，其实在那个 Zwift 里面用的车子跟轮子，对整个空力来说，其实是有蛮大的差别的，会有一些差别在的。板轮会比较快。对，目前来说，那板在他们这个很多的车有去测试过，里面像板轮啊，还有像我们看到蛮多的光轮。光轮的话，以全方位来说的话，其实光轮不管是在爬坡或平路来说，其实它的那个因为它的
效益会比较相对来说是比较高，上蛮高的。那不过像这种的话，今天的地形几乎都是平路为主的话，其实谷的话好像会比光还要高。哦，不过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现在 TTR 里面几乎全员都是用光的，大部分。还记得光轮很好笑，以前我们在光轮，其实很多人在早期的时候，我们并不知道光轮要怎么打。那其实我们这样骑的已经白骑了半年多，才发现我们地图没有点到，光轮都没有解，重新再骑那个一直要爬那个在地图里面的爬坡，要爬5万公尺，对不对？对，爬升5万公尺，对，那时候都不知道。的一个项目，前面都白骑了，对，那时候赶快就追了。骑了1年多，才发现啊，原来你之前骑的都不算，从头开始。对。不过光人其实是蛮炫的一个，对。可是实际上你说在自由里面，你觉得它有没有真的让你觉得比较快？我觉得这个就见仁见智。但我觉得这个心灵上的速度一定是增加不少。心灵瓦数增加不少，绝对是增加不少的，对。为什么他们领队的瓦数？他们现在好像不是很稳定。Tsutomu上现在居然是落后在大集团的后面。然后它是功率计断线啊！我刚刚看它忽然就瓦数忽然变0。对啊。有可能是断线。对，我们嘴角微微的上扬了一下。一定是上次某个人传来给他的，放了个烟火放了个出来，对。不过这个讲到这个讲好玩一下，这个本来我们今天就是这场比赛好像应该是定在上个礼拜，可是为了什么原因呢？就是延到这个礼拜，因为Tsutomu要去打疫苗啊，不是今天是中原普渡哦。不是他要打疫苗，所以他打了疫苗之后，我没有他说打疫苗大概3天不能动，所以对，我不能再3个礼拜。说真的，以我来说的话，我之前我是打 AZ 的话，我打完之后大概很爽，一个礼拜，差不多瓦数开不出来。前面3天是完全不能动，然后后来的话就是你上台子去踩，功率出不来，然后一直爆，奇怪就是突然摔速度很快，对，心跳也爆，然后腿力也爆掉，就觉得怎么会跟自己怎么差那么多？是我的问题吗？我还有录了一段影片，那个功率才没有多少而已，那个整个汗就喷了，像下雨一样。现在应该恢复了吧？现在弱爆了，就不要这个名字说。所以我们就知道这个打疫苗某种好处之一，就是给了我们一个很好的借口。You're right。你看现在疫苗发挥作用了，他们的领队已经就是调到他们集团的最后面。可是讲到这个，他们刚刚Tsutomu刚刚虽然是往后落了一下，可是好像他们集团有慢下来等他，然后他又现在要跟集团会合，又跟集团回在就是一起重整在一起。这个部分真的蛮重要的，因为其实像在团骑的时候，你只要掉下去大概5秒之后要再回去，很痛苦嘛。那真的基本上是用生命在骑啊，基本上是抓不到的，对。但是我知道他们今天有就是特别开一个 Discord 的这个频道，对，然后他们是靠，因为你在手机上打日文基本上很难出现，那你也很难去变，他们就直接是在那个 Discord 用语音的方式在沟通。我想他们应该有在里面有协调一些彼此的速度之类的，对。不过现在看起来，我们现在是被他们追赶了1秒1.7公里哇哦！不过我们的平均推力倒是维持比他们还大一点数字。阿瑞已经回来了，我现在突然看到阿瑞，他上去了吗？都看他的名字在上面了。但他前阵子开刀啊，太恐怖了吧？有啊，他4点多推力4.9现在。阿瑞在上面，哇，这个有我们这个传说中的这个高网啊。那这个今天就稳，传说中的厨具啊。他可以10.0一直维持3个小时的，这个是传说中神人的，这个就稳。他不是还说要这边看吗？就是还没有要踩吗？
我们已经习惯了这个是，他常常都是这么说的，但是身体很诚实啊。是的，是的。不过回到比赛这边哦，现在是大概进入到第2圈的开始了。这个现在目前的状态是我们这边落后了1秒。但这个应该是合理的，因为我们现在正在开始通过了第2圈的开始段，要爬坡往凯旋门的上面。然后日本队这边呢是刚好从地下道出来，所以他们之前是下坡，我们是上坡，所以落后1秒是正常。不过我们要看的是他们在就是经过凯旋门时候的这个秒差，因为现在看起来呢，刚刚就是瞬间一个下坡一个上坡，瞬间秒差已经达到了9秒，我们慢了9秒钟。但是凯旋门这一段呢是3%左右的小坡，3%左右的小坡，对，所以现在等到他们凯旋门过之后，我们再来看。然后，但是距离还是一样，所以这个秒差基本上是因为就是坡度爬升的关系，对。我看他们家好想用念力送一点功率，这可以，对，真的好希望。而且他们总人数好多。而且你看他们现在就是这些人数都没有变，我们的人数反而是有缩小的。对，人数反而有缩小，这个不是很乐观的一个状况。不过就是另外一方面，这个比赛现在第2圈还有6圈啊，所以这个入死谁手现在还不知道。对，这个很煎熬。上一次我跟了3圈左右我就挂掉了，我连带都没办法带，直接下课。好，现在过了凯旋门，我们跟就是现在目前这个状态就是大家拉距现在缩短到1.3公里，然后呢秒差到了6秒钟，这个好像被他们有点追上来了。真的，像我们西西哥已经丢香蕉皮。把朱莫上的这个网路线把它拔一下。开玩笑，不过日本主动马场这边好像有点分裂，他们没有很那个，对，他们没有很集中在一起。对，他们领队集团人数就13人。怎么会这样子？对啊，我看反而我们这边比例比较高。不过好像慢慢开始在爬坡的时候，慢慢开始拉回来了一点。对，加油加油加油！他们这边的直播也相当的这边也相当的活络。这个我看他们画面上就不断有那个，大概有3个动态画面在进行，然后还有什么聊天室啊，什么对啊，我现在同时在看这个，而且他们现在还有中文字幕，虽然这个中文字幕是 AI 翻的，所以多少有一点点，就是有点落差了，对。他们现在也讲了大概15个人，他们说大概有人后面用碟轮呢。对啊。然后明泰的后轮也是用我们那个红标领旗，明泰后轮也是碟轮。哇。但是我们看到，可是现在如果大家可以看到他们就是TTR 这个集团的画面，我们这个集团现在非常的完整，对，非常集中啊，大概差不多，我这样肉眼乍看大概有20个人，对，非常集中，而且平均每一个人大概的这个推力差不多都在4以上，对，虽然现在下坡大家有点在休息啊，对，不过这个是已经是很强的一个腿力了。现在领先又扩大到了1.5公里，可是秒差被拉到剩下10秒，就是我们落后了10秒。哇，刚刚是6秒了，现在变10秒。对啊，这个状况有点看起来不是那么乐观哦。不过才第2圈而已，搞不好这是 CC 他们的轨迹，让你危险抓到。就当你觉得要抓到之前呢，瞬间加速，火箭开豁燃器也把它们抛开。对，然后顺便来换线。刚刚对方又出现0，他又断线了，瞬间，而且对方穿插了我们的尸体。
这是被套圈，对，这是被回收的，差很多比赛的时候，你只要瞬间一下功率计上一下没抓到，那整个就差了一大截。对啊，他们瓦数怎么会是0？也许是他的那个训练台或训练台的问题吧。他如果今天是网络连接问题，就很有可能是他人会突然不见啊，或者是突然从后面再出现。我觉得是他训练台，对，因为他如果是不知道他用哪一款训练台，就是对。不晓得他如果是真的是网络问题，他会整个人会突然不见，然后从后面才出现，就从他不见那个地方才出现，所以等到你看到他的时候，他已经是在后面很远的地方。所以我们现在看一下，他们现在的推力还是一样维持在对不起，4.5、4.6这个推力比这边，然后我们的推力比一样也是大概这样子的。这个瓦数，然后现在快要进入到第3圈，地下道上来，就是我觉得第3圈、第4圈可能是关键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可能集团应该是维持会加速，而且有时候搞不好会就是大家整理一下，然后休息一下，等到第5圈、第6圈再开始加速。我猜 CC 今天的战术应该是这样子。制造一个即将被缩短差距的假象，等到日本说，这个不错，好像快要追到伊拿，这种感觉是赶巴的伊拿，结果突然的就加速，让你看到怎么会这样子？对，好，现在他们开始要进入到第3圈了，就是要回到第2圈的终点，第3圈，然后秒差依然是10秒。差一点就10秒，我们后面掉了一个人下去，好，这个，这种其实真的是能够跟在里面很不简单的，真的，真的还没有放弃呢。我持续在里面在参加那种比赛，在起过的时候，在后面这个阶段是挺煎熬了。对，这个其实，在比赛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是第3圈的时候是最。就是在中间一半的时候，往往是你会觉得是最难过的，就是刚好你如果觉得太轻松了，这个比赛可能对他就没可能要你可能要升级，没什么意思。你如果觉得太难跟不上，刚好就是这种要跟得上跟不上的时候，我觉得那个时候是最痛苦的，就是靠意志力在撑。可是往往撑过这个时候，你会觉得身体习惯了，觉得这个就很过瘾，对。而且基本上参加这样的比赛的话，都回来都会破那个 FTP， 都会拉起来一点。对，肾上腺是狂烧啊！这个讲到 FTP 有这个已经不知道往下行。我其实最近也常常在破 FTP。真的吗？已经跌破季线了吗？我是不断的往下破，对。是因为疫情在家里吃太多吗？每天晚上每天都看怎么又跌了？怎么又跌了？最近的盘比较酷一点，怎么会聊到大盘来了？不要再聊这个，现在最难精彩的。我们看一下，高王还在里面，哇，他开推力5一直在前面呢，跟明泰一直带领大家迈向银河系。他们真的，我很佩服他他开完刀没有多久当然手术没多久，竟然还能这样回来这样骑。阿瑞是把肩膀的那个钉子拆掉，他之前因为车祸受伤，所以就把这个就是好像是锁骨断掉吧，就打了钉子在骨头没有。后来是骑脚踏车吗？对，骑摔车。好，我现在切到阿瑞的身上。因为很好玩。我跟好几个车友谈过，像日本那个朱莫桑，我跟他聊天的时候，他说他当初好像2018年开始在骑 Reserve 的时候，就是因为他的摔车。对，然后摔得很严重，然后肋骨断了，好像不知道肋骨还是其他骨，腿有断，然后头好像也有裂开，摔得很严重。哇！然后他说那个时候住医院，然后他说3个月之后才可以开始慢慢回到就是车上，
就真的花了3个月的时间。对，所以的集团好像分裂开来了。加油！哇，差3秒，15秒吧。所以他现在前面有一群人自己走了。是谁呢？等他们还没有高王，慢一点。慢一点啊！要集结啊，集结才有机会啊！你看退下来，爬坡上到第2集才集结了。爬坡上很容易分散，对。这个猫捉老鼠真的一定要靠团队啊，个人是没办法的，你再强都没办法冲上去。我看到有几个绿色的上来呢，他们开始在集结了，就是他们应该是爬坡的时候前面爬，然后下坡之后开始集结。不过这个也是正确的战，因为下坡之后，如果前面稍微放慢一点点，你后面其实要追是很快的。对，那个速度其实不会就不会那个像爬坡的时候追的那么辛苦。对啊，爬坡的时候其实要追是很累的，下坡的时候追，如果前面稍微放慢点是比较容易的。现在好像我们又集团又合而为一了。可是我们秒数已经跌到100以下了，差距。对，没有98秒了。哇，这个秒数是看领队之间的秒数的。对，2个领队之间的。所以这个印证了我们刚刚讲，可能这个 CC 是说，就是这个我们要慢一点。然后有人就说：“哎呀，快要追到了，一拿了。”结果当你在讲完一拿的时候，一拿是什么意思？他们哪会讲一拿？一拿，你这会讲，他们会讲一拿。我只知道欧音而已。对，他们在想，哎，不错，这个快要追到一拿，就是很好啊，很棒啊，对啊，就是对，98秒。但是98秒意思是 -22秒，因为他们是从120秒开始算。对，真的不简单，真的不简单。能够在像现在 TT 这前面这个 group 里面，应该大家都在这个群组里面的，其实都很有经验。这大概都是 B plus A 以上 A 以上的 B plus 以上。不过我倒觉得现在不需要太急，到他真的是可以用这个时间，比如第3圈、第4圈，甚至到第5圈的时候，稍微就是休息一下，然后第4圈完，第5圈开始追。我觉得应该可以用这样子的考虑像这样子的战术，因为你看现在虽然刚刚是98秒，可是等到他们下坡结束之后，然后我们刚刚现在看到秒差多少？106多。又回来8秒了。对啊。明泰竟然开5.4在前面带，明泰可能想要拉一下，就是你们这些人当然给我骑快一点，给我骑快一点，对，不要在后面慢吞吞的给我骑上来。明泰的想法可能是这样子，他就在骗散户上船。原来最大户是 CT 忍很久了。CT 你最近是融资了多少？你有融券了多少？你最近哪一支名牌？要不要跟大家讲一下？一切尽在不言中。有没有听过马里纳海沟呢？马里亚纳海沟这航运股还是深海探测股？说真的，我真的觉得我们这个车衣真的很漂亮，真的很醒目。对啊，蛮喜欢穿这个衣服出去。对啊，它的这个颜色是不错的。就是如果就是等到时间差不多，我们就真的把这个实体车衣我们应该要做个实体车衣，我觉得这是不错的。对，我们之前那个拍的那个什么照啊，就是车衣的那个样式的照，一段时间都会自己回顾跳出来一下，还蛮过瘾的。拿起来没事，晚上就是夜深人静的时候来孤芳自赏一下，心满意足的睡觉。然后想我最近为什么变那么弱？就跟你讲疫苗嘛，疫苗是很好的借口。对，疫苗一定是疫苗的关系。对，你的身体没有经过这样的刺激一旦经过这样的刺激之后，可能身体整个都改变了。有些人变得强，有些人变得弱，但都是跟疫苗有关系。
谢谢帮我台阶的这个台阶做的真的好。因为我也很需要这个台阶。好了，现在这个他们从地下道出来，开始要进入第4圈的这个结束了，然后进入到第5圈了，然后现在但是现在的秒差呢还是没有减少，秒差反而扩大到了就是95秒，就是提醒一下，我们从120秒开始，然后如果在120秒以下，表示他们最近的。那120秒以上，就是他们被我们拉开了。不过现在因为刚好是我们往上坡，他们是下坡，所以这个不准，要等到我们到了那个凯旋门的时候看比较准。对，然后我们刚刚看到是 TTR 也追到一个 JETT 这边落后的一个车友把它套圈，这应该是套圈吧？对，套圈，这个应该是套圈，因为他在我们后面嘛，所以他应该是被我们套圈。对啊，对，所以现在看起来的这个秒差又扩大到了95秒，然后公里数1.4公里。对，不过没有关系，这个比赛还剩下2圈，对不对？还剩下2圈，对吧？差不多快差不多2圈多。还剩13公里嘛，13公里的话大概2圈多，所以等到他们过去的时候，就剩下最后2圈。对，最后2圈出来，我们才知道路是谁什么。不过我看第5圈说好像都在休息，就是大家顺顺的在定速巡航这样子，还蛮稳的。这个可能，然后这个没事把那个手上这个能量胶，然后赶快撕开来，趁这个机会吃个营养包。差不多时间，因为13公里你大概要花25分钟吧，然后能量胶通常就是前面20分钟它的效果是最好的。对，你吃下去之后5到10分钟就可以，现在刚刚好。对，说到能量胶的部分，这个没有打广告的意思啊。那个威德跟其他的像几家，你们这样有吃过，你们觉得哪一家的比较顺口啊？顺口，常吃这个机会。我觉得它基本上吃起来那个味道不算，先不要讲那个味道，基本上大家都差不多。可是我吃过，我觉得最有用的。我先讲，我吃过 SS， 我吃过威德 Hammer， 然后Cliff， 还有很多阿里不达，还有那个澳洲有一款就天然蜂蜜做的那个，我吃过。那个我吃过。对，但是我觉得里面最有用的是 GU， 就是 GU。那个我觉得最有用。对 GU 其实就是英文里面就是高了。对对，同一个发音不同字高，G 就是 GU， 我觉得那个是最有用的。是不是比较偏甜一些的？他们 GU 的都很甜，基本上都很甜，但那个甜都不是蔗糖或是什么糖带出来甜，那个有些是他们调出来甜。我觉得每个都很甜，对。那最没有用的就算了，这个就不讲。但是我觉得最有用的是 GU， 真的，那个真的很有用。然后它现在有出了一款新的叫那个 Rock 10， 就是那个应该是叫新晚汁吧。它那一款就是新的版本，就是它里面的原来里面它1包里面的 BCA 是新晚汁不是瓦斯吗？它的名称叫 Octane， 就是 GU Octane。然后它原来里面的 BCA 的那个成分是450 milligram 毫克，然后 Octane 这一款是变成是1250 milligram。增加了快3倍，对，那个也非常有用。对，我们分裂成2个 group 了。现在高王带大家在前面飞啊！高王等一下，要集结，等一下，高王等一下，要集结啊！那个钉子刚拿掉解除封印了。对，我这么认为。这个等到他们绕回去的时候集结就可以了。对。绕回去之后集结就可以了。对，你看他们现在慢慢开始在接，他们上坡好像我们上坡都会分3下，到下坡才集结。对啊，对，又回来了。看到坡就兴奋。
对，你讲对。我想这个跟邮箱网上讲的这个是不一样的。真的只有我可以讲。对，只有你可以讲。我们没有办法。不能讲。我们都不知道啊，露出满足的微笑。我们只能是嘴角微微的上扬啊。一拿，这是反应。我们只能用这种反应一拿，这是不错的。可以的是呢。对，不错，真是好，真是好。对，我们的集团又开始集结了，非常的集中啊。然后前面又抓到了一个 JETT 的那个，就是落单的一只小猫啊。落单的一只小猫被我们套圈，所以看得出来，其实他们有很多就是来助阵，跟我们一样。我们大概也是，我们之前赛前的时候，我跟朱莫长在讨论的时候，就说我说其实以我们开出来这些强度或这种比赛的话，真的能完成的大概就是这10几20个人。大概就是现实状况是这样。那很多人是旁边来助阵，我觉得这个都无妨，这个都对，没错。对，这家比赛乐趣是很好的，对啊。所以前面基本上我们都是那种抛弃式火箭那样，升空就被丢掉的那样。而你可以第2圈之后再加入啊，可以第2圈之后再加入，对啊，可以啊。你被套圈的时候再加入。好，不过讲真的，如果是因为爆掉的话，然后退下来，第2圈根本也没力进去了，那就等第3圈。应该很难吧？是很难啊。不过如果你看，如果第2圈你休息个1圈，差不多8分钟10分钟的时候，第3圈再加进来，其实你应该已经恢复了。我们现在 Q 到罗登了。下坡之后帮他们助阵一下，其实已经不错。对。罗登现在开的瓦数是多少？现在我们看一下罗登的瓦数的话，罗登瓦数下坡也开到3。他罗登现在是在后面。他可能已经准备要下一圈继续加入。对，罗登是准备下一圈继续加入。对。但是我们现在回到我们这个领队集团这边哦，他们的瓦数还是维持在5跟4.6之间，这个还是非常的高。对，现在是好可怕哦，真的。还剩下9公里，1圈半，还剩。我们的平均推力都还蛮稳定的，都一直是持续这样子。4.5很可怕能维持这么久，到现在都还是4.5。对。可是你看另外一边，我们看到这个出突莫场，他们也是用同样的状况，就是上坡的时候他们也是分散，然后下坡的时候才开始慢慢就是集结在一起。对。不过这个可能他们也面临到一样的问题，就是他们可能体能也大概到了某一种的，就是极限。对，到了临界值，对，也到了某一种临界，所以才会有一些人跟得上，有些人跟不上。对。而且现在已经骑了36分钟，快37分钟了。好可怕！我还是觉得好可怕。这个就是好玩的地方。对，这个神的世界永远是没有办法被人了解的。对，这些神腿等级的人，不是跟天分有很大的关系了，对不对？真的。像我就觉得我们就是你天分不对，你再怎么练，大概也练不到之前的一半。没错。对啊，这个还有你的身材啊、天生这些体型啊什么这些，我觉得这都很有差。你像我们看那些环跑这些职业级选手，我记得他们去奥运的时候看，就是我听他们讲说，奥运那个男子组一开始的时候啊，一开赛就基本上你能参加奥运都已经是一时之选，非常厉害的人。可是很不幸的是，有很多那种环法等级的人进来跟你一起比。然后他们说看到这个差距，说开赛5分钟就有很多国家就直接被海放掉。哇！这些都是国家冠军等级的人，然后开赛5分钟就被你海放掉，所以你可见前面这些人是很可怕。你可以海放国家冠军，这个是很可怕的事情。现在我记得环花东在比赛的时候，那时候你讲说一开赛出去，基本上时速都是
50-60以上在吹的，整路枪吹出去。我们台湾一般习惯性，我们开始出去会在正式赛，对，真之后再顺，然后再加速再带出去。哇，结果到那种正式国际赛的时候，一出去没有再客气的，直接60-70就带了出去。其实大部分的，是。其实大部分比赛，我觉得世界上有一个东西很真实，就是它其实比赛的节奏跟实际真实的比赛是很接近的。他们叫这种就是他们叫什么大盘赛还是什么，就是很多人在一起比赛的，然后有分年龄、分性别这种。通常这种比赛出去的时候，都是一开始就强度拉一下，然后拉完之后，他就起来开始不断的收身，然后到最后前面的就走前面，你后面跟自己后面的节奏走。对啊。可是环法好像是反过来，我想可能这些人他还知道，反正这个兄弟啊，我大概追也追不了多少，我大概跑也逃不了多少，我们就一起，就是大家认份的慢慢在这边交流，到最后看海，对，我们再一起跑就好了。他们搞剩最后一圈了。是的，最后一圈了，加油！日本已经下达 all in 的指令了，一休 K 美又来了，一休 K 要 all in 又来了，对。然后那台湾的 all in 叫什么？这个好像不太适合讲。all in 就是这个我也不晓得，就是你要看一下这个你是不是有把防守拿去抵押，还然后防守拿去抵押哦，现在秒数差距87秒，不能再高了哦。哇，不能再高喽！不过现在刚好是上坡的时候，我们是爬坡的时候，所以他们刚好是要刚开始爬坡的时候，所以这个秒数的差距是正常的。但这样看起来他们是有缩短秒差的。B5现在开12啊，后面追啊！我看西西一直在抽车了。西西开到4了。西西开到4，这对他应该是在休息的状态。我们集团现在已经在分裂，不过就如刚刚讲了，现在在上坡的时候，就兄弟爬坡，这个是努力。等一下下坡的时候再集结，在一起集结下来。因为现在主多莫场他也是开3.54而已。哇，明泰已经开到430了，410、420。不过我们集团破风手是阿瑞。不过我想主多莫场大概开始有点疲惫，真的，他都在蛮后面的位置。阿瑞在拿钢钉的时候，是不是顺便放了什么东西进去？我觉得有，核动力发动机之类的，核先进用不完的，关了一下这个回来，对。龙吼力，没有，我们观众帮我们想一下，什么是 all in 的？现在是1.1公里啊，然后秒差是82秒，也就是说我们被追上了28秒。看到西西的表情好痛苦哦。不过我觉得这个应该都是在 CC 的这个轨迹当中，就是追上28啊，结果等到61，我之前会一句日文，怎么在他的计划当中？日本人推力开5了，一直在追哦。他们在追，最后他们应该在追的。我觉得最后应该最后一圈了，是最后一圈，剩下最后的大概4.5公里吧。他们应该是加油，明泰加油，明泰加油！下坡应该要加速，加油，西西加油！下坡的时候了，对，这最后一圈了，是最后的4.5公里，就最后的下坡了。我们听到了某人的电话号码被爆音出来了。这个其实不是电话号码，这是某人跟我们讲要。你知道这4个数字代表什么吗？威力彩吗？当然不是了，股票代号 all in。股票。刚刚讲到 all in 又出现这个明泰现在5.1、5.4，因为我的画面是锁在明泰，因为我怕点到其他人会跳掉。我点明泰，我不太敢乱点。我是点的明泰，因为明泰基本上都在集团的前中段。对，明泰也是用400瓦带大家去飞啊。
这个还剩下最后3公里了，下坡的时候就是加速的时候，因为这个时候加速是最快的，对，冲一波。等到你真的在爬坡的时候，你这个秒数被拉开了。好，现在只是比较可惜是看，现在55公里是上面是明泰的速度，71、52，哇，快要被追到了，剩70几秒了。70几秒也是他们缩短了41秒，他们应该后面有加速，他们在加速。我看 JETT 这边在加速了。刚刚看到那个祖图某伊瓦布奇上已经把这个速度拉开到了7.7，可是为什么瞬间又归零了呢？难道是上天听到我们的祷告吗？他刚刚真的瞬间归零，然后变成2.4又4.3，这个很奇怪的数字变化。你刚刚一度是上的7敌战术吗？因为他们知道我们的 gap 他们知道我们两边的差距他知道，因为他们可能也有在看我们的，有人在偷看我们的情报，有人在看我们的频道，对，这很正常。这个我们会看他们，他们也会看我们。我们吴一郎说欧音，我们这边欧音就是龙猴力啦，猴塞雷啊！好了，最后2公里了，对，最后2公里。再忍一下，再忍一下，很煎熬啊！这段时间。所以我们前面集团这一群人，他们是不是通常如果说是西进5里的话，大概都是什么时间？应该3小时内的吧？都是3小时。245以内的。其他人我只知道前面这群人，只要约起的话，我都不会出门了。我知道是前面这一票人，如果西进5里跟你说，我们今天慢慢骑，意思是3小时左右骑到这样。哇！其他我没有骑过，但是我有跟其中一位阿瑞也跟他真的去骑过5里，当然我是在后面，那个时候他在前面，然后他那次好像是3小时出头多一点点吧，就慢慢骑，然后说，我觉得好骑上去，因为等我们太久，他觉得骑不够，就下滑到手，再骑了2个已经下达指令 ，Go Spring， 对 ，Go Spring， 最后冲刺，集团冲刺啊，冲刺了，加油！全部见红字，对，全部见红字，要全部见红，要全部要开到6以上，对，哇，这个居然有人再过一次，对，人家都是台中的那一次，之后森哥让我去，对啊，那一次是要进站了，我是要进站了，最后的1公里，最后的1公里，我们看到这边他们已经开到，TTR 已经开到5.8瓦了，瓦数到6瓦，但是 JETT 这边呢一样也是开到4以上，他们还是最后的，他们剩下最后的 Go， 他们大概剩下最后的2公里。为什么这个时候还可以打字？对啊，为什么这时候还可以打字啊？为什么这时候还可以打字？我快死了！要是我都脑缺氧了，我还有办法打字。叔叔有练过，我都快缺氧。我明天先第一个。叔叔有练过，大家要小心。不过回到刚刚，他们其实不用找人来看我们，他们其实因为现场我看到20出去了20，一瞬间看到20出去了。没有，是前面他们自己单飞的，但是我们领队我们是看领队的时间了。哇，前面这个我们看一下，哇，欣赏一下。谁呀？我刚刚是看到24，看红吧？对哦，大家陆续进站了，开到20，对。哇，那个瓦数。我们看到日本队这边还是集团。这是瓦数吗？好可怕！好可怕。不管怎么样，恭喜大家都完赛了，真的恭喜，这实在是太难了。恭喜！最后大概是剩70秒上下，差距73秒，对，73秒，对。这个日本队真的太厉害了。他们平均的这个推力，其实我们到时候可以稍微算一下，就假设比如他们今天平均的人
比我们多个3-5位的话，我觉得其实集团的平均速度应该会比我们增加个2-3公里，就是看他们的平均时速，应该可以看得出来，是不是应该这样也看得到？真的很不容易这个比赛这样子。不过这个比赛就是看的人觉得很贵，然后里面我们可以大家可以随时协调调整一下，练一下我们的这个团体的默契也不错。对。不过最主要是我们知道外面的这些俱乐部的等级的实力程度在哪里。对，我们日本选手也进站了。对，他们是最后的已经过了最后的路线。这么残忍啊！现在画面锁在西西了。